好，现在立院里头哦，还要编列的是明年度的国防军备预算，而这其中的一大亮点来看到就是次真飞弹的采购。为何这么说呢？因为次真飞弹居然一口气采购的金额是大增了5倍之多，引发了外界的关注。先来关心到这个次真飞弹呐、啊。其实原本是500枚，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大增了2530枚，这金额也是大幅提升到了690.16亿元，规模是大增了5倍之多。而其实这个重点，大家觉得很奇怪的是，为什么这边会先来传出这样的消息呢？因为现在这个采购案，美国国防部安和局 DSCA。没有公告，代表说美国政府尚未批准我们的次真飞弹的采购案。而过往来看一下，这个过往到底如何采购的方式进行，其实呢，在军购的作业之前都是保密的，会先编的是机密预算，等到案件确定了之后，而且美方批准公布了，才会公布这项预算。但是这次美方都还没有批准，就直接来公布，国防部怎么说呢？他说啊，因为这是作战的需求，办理的是增购作业，所以用书面审查的方式送到立法院来审查，符合公开透明的原则。那么他们用的是用增购作业，而不是重启预算编列的作业。因此呢，我们就要来看到之前有没有这个前车之鉴。有，在陈水扁时代有一个奉准专案，那个时候也是美方都还没有确定出售哦，这个时候就有消息流出来，但是结果是什么？编列了预算之后，美国最后没有承认，所以没有卖给我们这个军售案。陈水扁政府时代的时候，有编列1580亿元的奉准专案，采购66架的战机，而且当时候呢，先编预算的原因是说，可以让美国方可以感受到我方的防卫决心。但是呢，其实当时候美国政府是小布希领军的，根本就不打算卖给我们，所以即便我们先开了这个口，而且把消息都放出去了，最后是无疾而终。而这次会不会也遇到同样的状况呢？这个中华战略前瞻协会的研究员接种专家就要来分析了。他说啊，其实这种内部文件呢，全案是自己扩充5倍的，远超过当初立法院的授权，因为他是在同一个专案当中用增列以及增购的方式来增加这个5倍之多，所以他认为说啊，是不尊重立院的，还用持续案的格式来包装大幅变更的计划，让人怀疑说国防部企图利用立法院审查多年的军事投资案来投过身就过，要便宜行事。联合新闻网也有一篇这个社论在讲这一件次真飞弹的事情，他说的也跟便宜行事很像，说不能为省事来走偏门哦，因为呢，军方承办官员可能觉得说重启新的案件是非常的麻烦，所以干脆用增购的方式把规模跟金额直接提高5倍以上。但是呢，这个有没有获得立法院或是立法部门的授权？难道说民进党直接增购，所有人都要全民买单照单全收吗？认为说行政部门这样大规模金额的军售案，不可以为了省事就忽略了整个游戏规则哦？是不是应该用重启的方式来增购这个次真飞弹呢？有待来讨论呢。而现在这个外媒也分析了，现在两岸的关系陷入了僵局，所以大家也都在想说，总统大选即将要登场了嘛？到底谁上任之后，对台湾的局势会比较有帮助？那么现在呢，外媒就说，其实英国金融时报报道过了，说美国其实有在训练一个精英的部队，叫做海豹6队，而这个也是美国海军哦最顶尖的一个特种作战部队了。训练这个小队已经超过了1年，准备就是要在解放军犯台的时候来协助台湾。但是不要太乐观哦，因为呢，这个美国商业内幕又报道了，这个海豹6队可能是有所保留的，因为他们把它比喻成说，海豹6队是非常精英，是手术刀的规格，所以呢，不会拿来做铁锤的工作。也就是说，
未来可能负责对解放军的军舰做的动作是后勤补给船只安装水雷的任务，也就是可能不会来到前线。而且海豹六队是非常非常的精密缜密的，他们不对外公开说到底有多少人是参与训练，或者是内部是什么样的规格，但是大约呢可以知道是有300名的突袭队员，而且重点来了，就是他们只执行最重要的任务而已。所以呢研判说，即便海豹六队有可能会来协助台湾，但是不会直接到前线跟解放军直接来作战。而美国国防新闻也说了，台湾要如何加强自己的防御抵御呢，也就是反无人机的系统明年就要广设在我们的前线，结合的是低轨的卫星哦，要来预计明年整合加强核心通信的网域防御等等。而明年开始呢就要设置在最靠近大陆的前线岛屿了，要反制的是共军的无人机。不过呢不止台湾，美国都在做准备，两岸情势升温的状况下，中国这边的视察也就更加的严谨。在这个日前围台军演过后之后，习近平马上就前往视察，中国的《明报》就指出了，这个习近平他视察的地方是在可能是火箭军的61基地611旅这边，而这个地方作战地区呢就是覆盖大陆的东南部地区之外，包括的也就是台海，剑指台海的意味是相当的浓厚。而且呢他这一张照片，也就是当初视察这个火箭军的照片，视察的重点是摆在3枚的弹道飞弹模型上面。而这个弹道飞弹呢，弹头的设计是带有小翼的双锥体设计，气动布局高超音速的设计，不排除这3个就是新型东风26的弹道飞弹。那么新加坡联合早报也提到了，说有专家分析说，其实这个火箭军的61基地配有这样的东风21或是26的弹道飞弹，习近平对这次视察火箭军最在意的，可能除了要威慑台独台湾之外，也是在剑指美国吗？而其实在之前围台军演之后呢，不止美国非常关心到台湾现在整个的状况之外，G7 七大工业集团也是很关心台海的问题。而且在19号的时候，意大利登场的时候， G7 就强调了，对于现在两岸以及国际的军事行动，都表达深深关切。七大工业国集团 G7 防长会议在意大利登场，此刻西方正设法应对俄罗斯在乌克兰的持续推进，大陆在台湾周边的军事活动，以及南北韩边境紧张局势加剧等状况。 G7 防长在会议最终声明表示支持乌克兰加入北约，也对大陆支持莫斯科和近日解放军在台海周边的军演表示担忧。同一天，大陆官媒央视则释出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视察中共火箭军的画面。训练场上，某型导弹整齐排列，这是该旅新换型的主战武器装备。习近平来到这里，听取武器装备技战术性能介绍。习近平在围台军演后几天内视察福建安徽火箭军，加上9月25号火箭军相隔44年后首次在太平洋全射程试射东风31 AG 洲际飞弹成功，习近平视察时指出会严肃查处腐败问题，并强调全面加强练兵备战。大陆外交部长王毅18号在北京与英国外交大臣拉米举行会谈，这是大陆时隔6年再度迎接英国最高外交官员到访。大国竞争不应当成为这个时代的底色。UK will always put its national interests and national security first. Neither of us has an interest in escalation or greater instability.王毅强调，中英关系从历史中走来，现在站在新的起点上，盼展开互利共赢，并指台湾香港事务是大陆内政，不干涉内政是国际关系基本准则，盼拉拢英国为盟友的同时，也画出陆方底线。记者综合报道。
马习两会皆两岸和平关键，九二共识就是两岸一家人的共识，也是两岸和平的定海神针。驻美代表于大雷日前是接受了福斯新闻网的专访，他就强调说，面对大陆的加大侵略，台湾人民已经做好准备作战。而外交部长林佳龙就说，其实这是有前提的，是假设如果大陆侵略台湾，那么台湾人民当然会团结抵抗，但是这样的说法没有要挑衅或是引证。这个于大雷哦，他接受专访的时候，他说这个台湾已经做好作战的准备了 ，ready to fight。你觉得台湾已经准备好作战了吗？那再来的话，就是这于大雷身为外交官哦，他这样的发言，你觉得合适吗？这个背景哈、是在接受美国福斯新闻这个采访啊，那是他的问题是说，如果中国侵略台湾，那台湾会怎么样的来面对？所以前提是中国侵略台湾，那台湾人当然会来抵抗，这个呢，我想也呼吁我们国人团结那无分党派支持。我想如果在中共对台有侵略行动的时候，我想不止台湾人所有爱好自由和平的国家也一体都会来捍卫我们台湾的安全跟台海的稳定。根据中时新闻网独家的揭露，国防部政风室在办理所属人员财产申报的时候出现重大的疏失，他们竟然把人员的名册申报资料都用 email 的方式传送给了申报人还有各军种所属的单位，等于是说连参谋总长、部长顾立雄甚至到了情报人员所有的个资通通外流。立委徐巧芯就觉得这太离谱太夸张了吧，认为这已经危害到了情报人员甚至整个国家安全的问题，很严重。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严重的事情哦，尤其是现在两岸之间的这个关系极差。那我相信呢，两岸之间也都有非常多的情报人员，那现在呢也都处在一个比较紧张的情况。在此时此刻泄露了这么多的军情的资料，尤其是个人的资料出去，对我们相关的国安人士也好，军情人士也好，都是非常的让人担忧的。所以呢，我们觉得这一次出的这个大纰漏，国防部长以及呢，我们整个包含是总统，都应该要严肃的去检讨，说为什么这几个月以来国防部出了这么多的大事，尤其这样子大规模的个资外泄，在以前算是闻所未闻。以前就算是个资外泄哦，那基本上呢也是就是。也不能说也是啦，以前个资外泄都是外泄一般普通民众个资，这当然也很糟糕，但是这次外泄的是军情，是国防部门相关的个资，那是对我国来讲更严重的大事，因为它可能会危及到我们的国家安全，所以我真的是要求国防部必须要认真彻查此事，而且呢要该怎么样去补救都要有相关对应的计划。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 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